在中途间的吃面包，喝着胡椒汤的冰红茶，想起隔壁阳的那条小狗睡得很烂，平常吃晚饭的小餐馆，现在大概还没有大洋，没见你进那条商店街道，依旧还老我搬出的小公寓大房，已经住了陌生的女郎，躺在床上看着天花板，她是否要失望，再次出发抛弃了疲倦的以往，离开了寄居的城堡，来到了陌生的地方，不带着长长影子，感受着兴奋与不安，要不是心灵的试探，也许一天我会习惯生命的下一站。